现在 C 的比赛啊，但你这个当然信心他会打你，这个要小心的啊，这个唯一的签名就是可能会被打，所以你这个是出其不意下去。一、二，这个地方紧靠这里；三，这个地方在这里，然后就往前走，往前走。而且这一招最忌讳就是沉下来，你要用这样这样甩，它就甩不到，会中间会有卡住。好，那第二招就是这样，好，因为下摆它啊，这个跟力量没关系，它的原理在这里，这样要懂吗？这个地方哈，好，它这个地方压下去，它会没力量。这是东西，所以这个地方，好，它就这样嘛，就是这个原理的 啊。所以古代其他成分一、二，它有两种抓法，就是你现在看好了，你追起来，好，慢慢追起来，一，打过来，一追起来，好，下打。我假设我要追起，我这样是打不到你，这样是很奇怪的，很奇怪的打法。那古代比较这样可能是这样，可是其实是。哎，这种是过来嘛？啊，一啊，我如果是这样，骨骼拍的摔法啊，它隐藏在皮带之外，就是这样，就这样啊，这招是这样的啊，再试一下，一哈，一慢慢练练，一这样对不对哈？一，然后正脚走过去。用手的就好，那当然在比赛要快一点，好，那要分清楚啊。如果跟别的流派或者是跟人家在打架，他就一下子走过去，唰的到了那个点啊，他如果比赛就轻轻这样碰一下，差别就在这里，他不需要用力，好，你们练习一下哈。